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洛卡。今天呢，要来当一个主厨，好不好？不是型男大主厨，但是呢，今天要来分享一下，关于猪主呢，要怎么样简单的煮出自己想要做的亲手做的料理。猪主啦，通常不外乎就是比较麻烦的，在明火是比较不能生，尤其是套房煮的部分。像我今天所准备的材料啊，就是在 Costco 里面去买。那买完回来之后呢，其实可以依照自己的食量去做食材的分装，分装完再做冷藏之后啊，其实想吃多少就拿多少出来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准备了一台这个微波炉的部分，因为通常啦也是套房里面哦，使用微波炉是最简单的，因为它是既可以自己料理，然后又比较不会有明火的这种危险性。当然电源的部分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安全。接着就是使用到这个锅子，这个是玄黑的平底锅，叫做 Modori。它有几个特色，首先是它有这个不粘锅的特色，然后也有铸铁锅的特色，也有不锈钢锅的特色。其实拿起来真的还蛮轻的，觉得还真的是蛮意外。那这个的话，就是它可以使用明火，也可以使用在电磁炉，也可以使用隔热板、加热板上面的都可以使用。啊，另外一个比较小一点，这个方形锅的话，它的话是叫做玄黑方形的平底锅，一样也是 Modori 的。今天的话，准备的食材呢，总共分成这个样子七样，但是可以做出两道菜。那这个食材呢是有一个花椰菜、鸡肉，还有起司跟牛奶。这边呢会做一个类似焗烤的小东西啊。当然这个部分呢就是起司融化会很好吃。然后这是老婆大人帮我准备的，也太沙了吧这个量。好吃多的就是这么沙。太可怕了。然后再来呢，另外一个是虾仁芦笋加上香菇，这个炒在一起啊，其实光想哦应该就是还蛮美味的哦。这个虾仁的话呢也是 Costco 的，就少量，这个蛮方便的，不用自己剥壳。另外芦笋的部分跟香菇的部分就是切适量，看你们的食量到底在哪里。调味料的部分呢，我就选择了盐巴，还有另外一个黑胡椒，粗黑胡椒的部分，再来就是一点点油啦，少许哦，要喷在上面哦，让它可以稍微的焦化脆化，会比较好吃一点。 OK， 那现在我们就来先制作第一道菜啦。锅盖其实超级轻的，轻到有点夸张，不过说实在，因为这个的详细数据啊，一些可以使用的方式哦，我觉得太多太复杂了，大家可以自己到说明栏的连结去看一下。然后接着我们就来打开电磁炉，火的部分不要调太大，因为空烧的话其实不太适合。我现在是要煎炒，所以就先稍微的调120度，我用120度开始，然后呢简单的喷一点油上去。这油其实这个是那个露营在用的油啦，但是老婆蛋是拿来用在气炸锅上面，就是少许油少许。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加入虾子了，很简单，它的导热应该是蛮快的。然后我们就来加入虾子，虾子的部分你要下去，这虾子下去啊，其实就大致上先简单的炒一下。其实这道菜我觉得蛮简单的，因为你看嘛，虾子第一个是你也不会说煮到多熟怎么样的，基本上就是啊，你有一个感觉就可以了。你可以感受到那个温度其实会慢慢上来，就开始冒烟。好，那虾子的话会开始变红嘛，就会看起来很漂亮，真的非常漂亮。锅具的话，因为它是不粘锅涂层的，所以应该是不太适合使用那种铁铲哦，就是要稍微的爱惜它一下。然后我们先简单的炒一回，接着我们应该是把芦笋这些全部都加下去，芦笋全下，然后香菇全下啊，反正自己煮菜就是很随性，好不好？全部都给它下去。这些其实啦，它的汤汁应该会蛮多的，就稍微的给它炒一下、焖一下这样子。接着呢，我算是有点小偷吃步，我就给它加一点点的水，好，加一点点的水下去，因为水其实在加温的话比较快一点，有点像焖煮的感觉。然后给它先盖个锅盖，稍微的休息一下啦。那还有一点是要跟大家也要分享一下，就是因为一般来说我们不会用到两口的电磁炉同时使用，虽然只有一个炉子的时候啊，就要想到这个菜的顺序。那我觉得这个也没有一定的对错。我今天的想法呢，是想说起司这个东西啊，应该要有一点点柔软，有一点点牵丝的感觉，会看起来比较好吃一点。所以我就想说把它放在后面，让它会自己一个热腾腾的状态出现，这样子应该会比较好吃。那前面这一道的话，因为有蔬菜嘛，也有虾子嘛，它稍微的有一点点小凉，应该还 OK 才对。所以呢，我就先煮这一道，然后接着等一下呢，我们就先来铺盘准备另外一道料理。啊，接着这边就比较简单，我先来给它做一点摆设哦。那先把这个菜给它下去铺点底哦，花椰菜的部分。其实这花椰菜老婆当然是切的还蛮大气的，真的是非常大气。这个基本上小朋友就是看到这个花椰菜啊，哎呀，敬而远之。不过我们加一点点起司跟一点点牛奶啦，其实味道会比较好一点。
鸡肉的部分呢，我是有先烫过，菜也是有先烫过。为什么？因为其实这样煮啊，比较不会到它不熟，整个完成度会比较简单一点。我觉得老婆蛋其实蛮大手笔的，对，整个就是量很大。欢迎来我家做客。你这样讲，到时候被蜂拥而至怎么办？好，整个爆满了。OK， 先把它这样上去之后啊，接着我觉得再加一点点牛奶。哦，这牛奶的话会带一点它的温度，牛奶的话铺在下面 ，OK 啦，全下啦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是这么的豪迈。我们先加 cheese， 这 cheese。各位，你们有 cheese 加这么多过吗？你看这 cheese 加根本就是 cheese 熔岩吧？这个是做 cheese 火锅了吧？哇塞，天哪，这个太夸张了，真的太夸张了，我觉得真的有点夸张到。好，我想要拔丝啊！对，哇，超夸张的，是真的不是做拔丝而已，这整个是 cheese 熔岩的，真的。好，没关系，全下，我们就是这么大方。好，全下，没问题，全下。好，接着我们就再来看一下这边哦，备完另外一边的菜，我们就可以看好这边加热的怎么样。那其实我觉得这个熟的程度啦，是可以蛮容易感受到的，因为你会看到虾子会缩小，香菇其实也会缩小，那芦笋应该也会缩小。打开之后啊，因为我刚才有加一点水嘛，加上它本身菜跟香菇都会出一点水，所以下面会一点水是很正常的。不过我们就打开稍微给它搅拌一下。那这个东西的话，因为它等一下就会收干，所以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然后加上了一点盐巴，再加上一点点粗的黑胡椒，基本上营养满分，然后简单程度爆表。这个锅子啊，我记得没有错的话，如果是有不粘锅啦这种功能的锅子哦，如果你有加一些酸或咸的东西，就是让它尽量快一点把它洗掉清掉哦。锅子只要稍微冷却就可以把它洗掉，不要让它在锅子的表面待太久，这个应该会比较好一点。啊，当然，如果你们还是有疑虑的话，也可以看一下说明栏里面的连结，官网可能会有更多的一些教学跟分享。好，那我现在先加一下盐巴的部分。好，那我的话就让它水分稍微收一下，稍微的收一下，然后拌一下，因为这样子它味道比较会进去。虾子，其实Costco 的话，它的虾子有分蛮多等级的，我是都买差不多中的那一个等级啦，科克兰的中的，对，它还有更大只的，这样子应该差不多 OK 的。那我的黑胡椒量其实加比较少一点，因为我没有小朋友，所以他等一下会跟着我们一起吃，就简单一点就好。OK， 那这一道菜的话呢，基本上这样就完成了。完成的同时呢，我们就把它先拿起来，然后换上另外一个，这个一样可以上去加热了。OK， 这样子就让它继续加热，然后这个菜呢，我们就直接盛盘。那量的话，其实大家要抓一下，因为我觉得租屋族一般来说可能两个人或一个人自己，其实就不用这么多。这个的话是我们一家三口，那还有这里的话也是一家三口，所以这样子量应该是蛮 OK 的。其实这样能拿呢，我觉得锅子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很轻哦，很轻，拿起来就不会有压力，因为你里面还会有食材的重量，所以啊，如果说你会拿起来倒的话，哦，基本上就是轻一点会比较好上手啊。当然这个人的感觉啦，就是锅子的部分还是要用的习惯比较好一点啊。当然如果说你是租屋主的话，我觉得电磁炉能用的锅子绝对是比较好的，因为以前我们在买锅子的时候，其实都会特别挑一下，如果电磁炉不能用，我们就不敢买，因为大部分的时间都是用电磁炉在开火而已啦。OK， 那牛奶部分呢，其实有点稍微小多，因为它本身花椰菜啦，如果你在洗的话，或者是你在先把它煮过一遍的话，其实它会有一点点水分。那 cheese 的部分也开始在融化了，其实这一道菜我们的调味就只靠 cheese 本身的，因为 cheese 呢会带有一点点咸度，以 cheese 本身的咸度再加上牛奶的香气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非常够的，所以我就没有再额外加调味料。哇，已经开始有一点，你看这开心的感觉，这个真的是，你看，这个舒服啊，哦，舒服，好舒服，可是你那汤匙很可恶，锅子不沾，但汤匙会沾啊。好了，简单的进入一个试吃时间，好不好？其实我觉得这个料理来应该是都还蛮成功的才对，唯一这一个我觉得真的牛奶可以再稍微少一点，啊，不然就是你的蔬菜可能要稍微的沥干一点啦，不然里面的水分会太多。然后这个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超简单的，好不好？这就超简单的料理而已，
零技术就对了。嗯，对，这零技术我说真的。不过如果你会怕虾子太过老的话，先后顺序我觉得可以调整没有关系，但我觉得还 OK。就是芦笋先下，香菇先下，然后再下虾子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它这个虾子蛮厉害的，就是口感非常好，好事多可能有加什么魔法在里面嘛。芦笋熟了，而且很脆，这芦笋赞啊！哦，就是你看又有水分又脆的感觉，这个口感我喜欢，因为你虾子本身的话就是有鲜甜味，然后你的芦笋呢是清甜，然后加上脆度，香菇是走 Q 度的。哦，这香菇也很香哎，买什么食材都对。所以是人家是阿蒂斯，这是阿卡斯，对，没有啦，没有斯啦，这没有斯。我跟你讲，我绝对不是以斯字来讲的，因为呢，这个就是很简单料理分享，就是要很简单，简单到像我们这种猪煮随便乱拉一通，你都可以煮到非常好吃的东西。那这东西其实煮起来，你看。要颜色有颜色，要气味有气味，然后要口味也有口味，看起来就是简单、健康、好吃，没问题的，我觉得一定过。那另外这个的话，我觉得会稍微烫一点，因为它刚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cheese，哦，这个cheese，欸，这cheese真的还是有丝的，好不好？哦，欸，这个，欸，你要不要离开啊？哇，会烫到。你在吃 cheese 面呢？阿卡斯又怎么了？有点烫，但是很好吃。这个我觉得其实小朋友应该也会很喜欢吃，欸，因为它的 cheese 的味道，整个把花椰菜那种菜味几乎都掩盖掉了。但是你又吃得到花椰菜那种脆度，它的那个根茎上面的一些水分跟脆度的感觉啊，非常之不一样。完蛋了，我要自己。你看这个哦，对，起司，然后加上鸡胸肉，你看你都不怕鸡胸肉太柴，你也不会怕说鸡胸肉的味道不够，我基本上吃下去满足而已，但是有点罪恶。自己给自己评分会不会觉得很奇怪？不会啊，反正你就是我们家的阿卡斯，也没有什么好评分的啦。但我觉得这个就是要求简单，然后容易煮。其实我大概这样子煮，如果要加上备料的时间，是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可以完成，非常非常简单的料理。那以这样子来讲的话，如果加一点白饭，或者是不吃饭的，像我们这种可能现在比较少吃淀粉的，也 OK， 就直接这样子吃也是 OK 的。今天这两道很简单的好事多素材制作出来的猪煮必备。不开火料理，零技术料理，对，非常零技术的料理，就在这边分享给大家。那锅子的部分呢？如果大家有想要好奇的、了解一下的，也可以在下方说明栏里面去看一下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影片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了。我们来吃晚餐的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也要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拜。Bye bye. Oh, baby, I love